还有咖啡可能也要涨价了。根据了解，由于咖啡生豆采购价格持续的攀升，包材成本也上涨，国内多家连锁品牌酝酿涨价。小型咖啡业者指出，受到产地产量还有缺工的问题，再加上海运延迟，新一期的咖啡豆瞬间调涨大约30%的价格，但会不会反映在消费者的售价上，目前还在观望。每天早上外带一杯咖啡是许多上班族的日常，只是现在万物齐涨，咖啡豆也不例外，牵动了咖啡价格蠢蠢欲动，就传出多家连锁咖啡业者酝酿涨价，目前都在相互观望中。如果涨价幅度蛮高的话，应该会缩水个，可能每个月会多个1000块左右吧。因为有些人是一定要喝咖啡，我就是一定要，所以我会去买一些连锁便利商店它推出来的优惠。据了解，过去一年霜害与干旱导致巴西咖啡豆产量大幅下降，甚至影响未来两年的收成展望，使咖啡豆期货价格飘涨近90%。阿拉比卡咖啡豆价格11号盘中一度上涨3%，到每磅2.129美元。生豆采购价格、包材成本全部上涨，小型咖啡业者对原料涨幅很有感。因为咖啡豆它本来就是浮动，那只是说我们看到价格就是一路下刀。以我们比较常用的那个巴西豆的话，大概是从120上涨到大概150元左右，是在这半年的时间。如果通膨的话，应该就是包材最明显，纸张类的东西它上涨的速度是最明显，上升应该有到20%左右。业者指出，交货厂商前一批库存使用完后，新一期的豆子瞬间就调整30%左右的价格，甚至还有咖啡豆从去年期货价格平均每公斤100元，如今维持在每公斤200元，成本大涨一倍。而连锁咖啡业者像路易莎就表示尚在评估，星巴克则回应目前无调整计划，卡玛则因价格问题敏感不愿评论。大部分业者虽尚未表态，似乎都在等着看谁先开出涨价这一枪。记者唐佳怡、乔大龙台北采访报道。